秦夕啊，妈，如果当初再给你一次机会的话，你还会只带苏妍希一个人走吗？不会，如果当年重新来一次的话，妈妈再苦再难，也会把你们两个一起带走的。 妈妈一起好好生活下去。谁要跟你一起生活？姐啊，我上半辈子每天看着你就已经够生气的，我可不想后半生还要天天对着你。以后，你和妈妈一起好好生活。 万一妈妈有什么闪失，我第一个不会放过你。其实我真的很羡慕你，羡慕你的家人、朋友、你爱的人、爱你的人。苏妍希，你一定要好好珍惜。 我走了，今生今世，永不相见。 西西，西西啊！西西，你真的决定了吗？带着阿姨回老家，再也不回来了。 西城，我要走了。我想告诉你，虽然我是代替姐姐才来到你身边，但是我对你的感情。
一直都是真的。我一直都想把真相告诉你，但是我害怕我会伤害你，会失去你。顾惜城，我爱你。你知道呀，我确实不会说什么情况。从开始到结束，一朵花一直都是慢慢发芽。明明要出发，却又放不下。背叛自己是心动的代价。到后来停车场与你见面的一直都是苏元熙，陪在你身边的一直都是苏元熙。老大，你不去追吗？再不追再也见不到了。老大，我爱你，从开始到结束，一直都是。对不起，再见。